万人的印象故事，爱王孙杜甫，爱王孙，作者杜甫。中安城头草碧乌，夜归烟柳闻香呼。犹向人家独大屋，屋底达官做肥牛。金鞭断节救马术，不足不得当地夫。摇下宝冠青山湖，可怜王孙乞老牛。文子不肯道姓名，但得困苦乞归奴。已经白日串经极，身上无有怨其夫。各地子孙尽良准，良将自有伤人殊。在龙在翼，良在野。王孙献宝千金夫，不敢重语临高夫。且为王孙立书书，昨夜东风吹血声。东来不得满旧乡，朔风见日好身手。石河涌水饮河流，借闻天子已传位。圣别不复难前途，花闻雷面青雪体。心不出口他人知，爱在王孙心不输。我能家气无西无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